用微光照亮夜晚，用温暖温润心灵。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这是我和刘伯阳成家后首次回到他的故乡欢度新春。抵达他故乡小镇的那天，已是大年念九的午后，在和谐温馨的气氛中享用了晚餐。婆婆神秘地将我唤入内室，由于婚礼尚未举办，我原以为婆婆会赠予我见面礼，心中还预先构想了些许客套的话语。出乎我意料的是，她从衣橱中取出一个红布包裹，四四方方整整齐齐地递到我手中。我私下用手感受了包裹的厚度，而后故作客套地表达感谢：“小轩，你且打开一关。”婆婆的脸上洋溢着难以名状的笑容。我打开包裹，显眼的4个大字映入眼帘：刘氏家规。我家洋洋如今有了出息，我们刘家也算是光大门楣了，但规矩是一定要有的。婆婆缓缓道：“这些都是我和你公公深思熟虑后定下的。你作为新媳妇，头1年回家，可不能在亲戚面前失了礼数。你得好好看看，大年初1可是要4处拜年的，得让他们瞧瞧我家媳妇的教养。”我还未能回过神来，婆婆已将我推进屋中。家规是手写的毛笔字，字迹略显笨拙，部分墨迹甚至有所晕染，内容详尽，从侍奉公婆的礼节到拜年的习俗，甚至连他3姨家狗的忌口都罗列得一清二楚。我何曾见过这般阵仗，羞愤的双颊通红，双手也止不住的颤抖。丈夫走进卧室，察觉到我的异样，询问原委。我将家规狠狠摔在他面前：“你们刘家虽是小门小户，规矩却真不少。往上数5代，也未见哪个读过圣贤书，如今却在我面前摆起谱来了，是吗？”丈夫拾起家规翻阅，语气中带着隐忍的怒火：“我去找我妈谈谈。”我赶忙拉住他：“你妈定会以为是你受了我的挑唆，明日便是新年，你别去寻衅滋事，惹得大家都不痛快。那你就别理会这些，等过完年，我再与他分说。”刘伯阳已沉沉睡去，而我却辗转反侧，难以入眠。婆婆给新媳妇下马威，立规矩的事，我原以为只存在于网络传闻中，却不料今日竟真真切切发生在了自己身上。更令我难以忍受的是，婆婆表面端庄贤淑，实则心机深沉，手段了得。我与刘伯阳是在初入职场时结缘的，同为新晋医生，他在普外科，我在骨科，共同的会诊培训经历让我们的心越靠越近。我坚信他是个值得托付终身的良人。为了获取购房资格，我们俩决定先行领取结婚证，再筹办婚礼。当他的母亲得知这一消息后，特地前来探望我们，并塞给我一个丰厚的红包。然而，当我去银行存钱时，几张钞票竟被退了回来。银行柜员投来深意的目光，令我心中生疑。我向刘伯阳询问此事，他解释说，他的母亲一直在小地方做些小生意，年纪大了可能容易受骗，劝我不要太过在意。大年30的团圆饭，我亲自下厨准备。刘伯阳想要帮忙，却被他的母亲拦下：“小轩，你刚过门，怎么能让你一个人忙碌呢？妈来给你搭把手。”他热情地说着，却只是随意切了几盘配菜，便借口腰疼回到房间休息。更令我吃惊的是，他竟然把我为梅菜扣肉准备的优质五花肉放回了冰箱，轻描淡写地说：“4个人6个菜足够了，别浪费。”我打开冰箱，眼前的景象令人啧舌。
长了霉点的西红柿，开出花朵的大白菜，发了芽的土豆，还有那之前刘伯阳寄回的特产糕点。真空包装已经胀起，里面的霉斑五颜六色，冷冻层更是混乱不堪，冻得僵硬的鸡鸭鱼肉堆砌如山，散发出难闻的气味。我突然想起盘中的黑虎虾，那异样的腥味和松软的肉质瞬间有了解释。我赶紧将那些变质的食材扔进垃圾桶，用仅剩的新鲜食材简单做了几道菜。我暗自庆幸，幸亏这顿饭是我亲手做的，如果是他母亲掌勺，不知道会把哪年的珍藏端上桌。饭桌上，他的母亲发现没有了虾，脸色瞬间阴沉下来。他跑进厨房，惊呼一声，然后责怪道：“这么好的虾，怎么就扔了呢？你不爱吃，也不能这么浪费啊！”说着，他从垃圾桶里捡起那些虾，用水冲了冲，又放回了冰箱。这顿饭，大家都吃得非常不愉快。饭后，刘伯阳把我拉进房间询问情况。我冷笑着告诉他，那些虾还是你3年前寄回来的呢，都已经臭了，比咱们结婚的时间还长。你敢吃吗？刘伯阳松了口气，他们节俭惯了，并不是故意给你吃变质的东西，你再忍忍，过了初5咱们就走。我真是开了眼界，这种无意义的节省竟然到了这种程度。要不是看刘伯阳是个踏实过日子的人，这种家门我打死也不会进。为了哄我，刘伯阳主动去刷碗，他妈在房间里伸着脖子往外看，似乎想监视我们。我靠在沙发上，故意将电视声音调得特别大，看着综艺节目哈哈大笑。他三姨呀，我现在可是享福了，洋洋有出息，媳妇也孝顺。年夜饭的时候，他还帮我打下手呢。他还说变质的虾不能给我吃，都给扔了。你说这样的媳妇上哪儿找去？婆媳间的较量都是无声的战场。他妈在房间里喜滋滋地跟他三姨视频聊天，看似在夸我，实则句句阴阳怪气。当我听不出来，明天你来，我让洋洋媳妇给你做几个菜，她的手艺可好了，不知道是有意还是无意。视频是外放，手机里传来他三姨的声音：“媳妇可不能这么惯着，太给她面子，她就会给你脸色看了。”他妈赶紧把手机音量调小，明天早点过来吃饭啊！看来他妈是有人给他支招啊。那冰箱里的黑虎虾不就是派上用场的时候了吗？晚上守岁的年夜饭，他妈张罗着包饺子。他从冰箱里掏出已经开花的大白菜，最外层的白菜帮已经沤出了水，散发出一股臭脚丫子的味道。我把刘伯阳叫到房间里，要吃你吃，我是不可能吃的。刘伯阳转身去厨房，把烂白菜丢进垃圾桶。妈，你和我爸也辛苦1年了，年夜饭咱们下馆子去吃。他爸妈赶紧推脱，说他挣钱不容易，但最后还是拗不过儿子，勉强同意了。垃圾桶里的大白菜也没浪费，他妈把烂掉的地方切掉，又塞回了冰箱。年夜饭也吃得不痛快，我想点的菜都被婆婆阻止了。不是这个菜他爸忌口，就是那个菜他吃不惯。阴阳怪气我也会，我专挑我爱吃的贵菜点，气得他妈一直用鼻孔出气，并跟刘伯阳使眼色。刘伯阳在桌下拉我衣角，示意我适可而止，想吃什么咱们回去随便吃，大过年的别让妈不痛快。他妈不痛快关我什么事？我把菜单递给服务员，就这10个菜吧。婆婆对我好，让我随便点，我也不能太过分了。服务员小妹点头附和，这样的好婆婆可不多见。咱们店新上了自酿葡萄酒，香醇不上头，399一桶，那就尝尝吧。您说呢，妈？
看着他压着气陪着笑，却又不得不同意的憋屈样，我心里就痛快。媳妇吃点东西像喝他血一样难受。封建余孽现身，他爸又嘀嘀咕咕说教起来，全是糟粕，还故作文雅，孝顺公婆，照顾丈夫，生儿育女之类的话，全是泼女性的。奇葩的是他妈丝毫意识不到，还沾沾自喜，跟我说这么多年他爸的臭袜子全是他手洗的，这样穿的才舒服。初一早，他三姨全家就来了，他爸开始作怪了，摆出他在拼夕夕先用后付买的劣质茶具，要我给长辈敬茶拜年，是真不怕自己丢人。我恭恭敬敬端上茶水，姨姨父过年好，三姨父过年好。他爸妈脸色一下子变了，强撑着笑，小莹，你和洋洋都结婚了，是不是得叫爸妈了呀？三姨和三姨父也附和，是啊是啊。我把茶端到他爸妈面前，夫妻恩爱常相守，给了红包再改口，我态度好得很，反正难堪的不是我。他妈黑着脸，却得装出笑容来。好，正要站起身往房里去，被我拦下。我掏出收款码，新年扫一扫，记头全扫走，红包里能动手脚，转账可不能。他妈掏出手机，嘴上笑呵呵，实则恨得牙根直痒痒。叮咚一声，手机提示到账18888，我又心满意足地给三姨和三姨夫敬茶。爆竹声中一岁除，没有红包不幸福。他三姨给我转了6666，这样我做饭才有动力吗？他妈一边观察着厨房里我的动静，一边跟他三姨窃窃私语，咬牙切齿。刘伯阳掏出红包给他三姨家的儿子，这个红包可了不得。昨天晚上刘伯阳手里没有现金，准备去他妈的床头柜里借一点，他妈马上拦住，放着明面上的现金不拿，非从抽屉里面的夹层里取。节俭之道不仅用在我身上，连他亲姊妹也不放过。刚才让他们大出血，这是商量对策整我呢。我把做好的饭菜端上桌，西红柿烧牛腩、白菜粉丝汤、小鸡炖蘑菇、蒜蓉黑虎虾，全是用他妈冰箱里的存货做的哦。还有昨天晚上打包回来的剩菜，全热了，热端上饭桌了。他三姨端着架子，小轩手艺真不错呢。对了，小轩，能不能帮我去给豆豆煮个鸡腿吃？记得别放盐，还有虾也煮几只。豆豆是他三姨的狗，一只卷毛棕色泰迪，刚进门就把他爸的臭拖鞋给骑了。毕竟刚收了红包，我得装装样子。正好我不想吃呢。小轩，来添双筷子。小轩，倒点酱油来。他们一家是拿新媳妇当伺候丫鬟呢，他们大快朵颐，我忙得团团转。三姨，菜味道还满意吧？三姨父连连称赞。三姨勉强说了句还行吧，还行就多吃点。我可是放足了葱姜香料，才把烂菜腐肉的味道压下去。小轩，你婆婆对你这么好，可得多生几个大孙子。你看你瘦的，多吃点。三姨在碗里挑了挑，给我夹了块肉最少的鸡脖子。我反手给他儿子夹去，鸡脖肉最香，给大壮吃。三姨又问，你爸妈退休了吧？退休金多少啊？听说在沪市有一套3居室啊。大壮考大学，正想往那边考呢，到时候放假了就让他住你爸妈那，正好帮你们尽尽孝心。打我的主意还不够，还惦记起我爸妈的钱和房子，帮他们养儿子。刘伯阳刚才装死半天，终于反应过来，话茬不对。三姨，大壮去了住我那就行，打扰小轩爸妈干什么？他妈歪着头瞪了他一眼，然后支应我去厨房给他拿碗碟。你傻呀你，他家的不就是你的？你三姨是长辈，就探探他的口风而已。他妈拉着刘伯阳，
喋喋不休。我在厨房门口听得一清二楚。妈，这2天你已经挺过分了，收敛点吧。刘伯阳到底还是向着我的，要不然我早就回去和他离婚了。你妈说的对，嫁过来了什么你的他的，全是你的。你这么优秀，他就烧高香吧，反正已经领证了，彩礼什么的能不给就不给。家里的钱你可得把好了。三姨也帮腔，他妈附和，还改口费，还当自己多大脸面。你赶紧把钱给我哄骗回来，那是我和你爸的养老钱，我还你行了吧？我们俩的事你们别管。嘿嘿，我故意在厨房门口发出动静，他们讪讪闭了嘴，改了话题，还心虚地瞥我的脸色。三姨，大壮今年高考了吧？那可得努力了。我听我妈说大壮好吃懒做，天天除了睡就是玩手机，这样下去考个好大专都费劲呢。三姨气得满脸通红，说不出话来。他妈看看我，又看看三姨，我可没这么说。大壮这孩子我最心疼了，挑事情嘛我也会。我又转身居高临下看着婆婆，您说我是烧高香才嫁给刘伯阳，那您也是娘家烧了高香才嫁过来的吗？我确实不要彩礼，那您抗揍吗？我冷着脸，婆婆误以为我要用手里的碗碟动手，吓得脸上没了血色。你要是干什么？刘伯阳和他爸也来拉我。小轩，怎么能和长辈这么说话？别太过分了。还没等我说话，他三姨夫率先捂着肚子哎呦叫起来，豆大的汗珠滚落。他三姨夫赶紧跑去卫生间，连着是三姨、刘伯阳、大壮和豆豆。我除了凉菜和酒水，其他的都没动筷。这几个人不常吃变质的东西，反应也最剧烈。厕所门前排起长队，一个个捂着肚子痛苦不堪。豆豆一直在门口徘徊嚎叫，终于忍不住拉在门口的地垫上，味道很快弥散开，恶臭满屋。反倒是他爸妈一点事没有，还挺难杀的。小轩，你给我们做的什么东西吃啊？怎么全闹肚子？三姨劈头盖脸骂起我来。我委委屈屈地说，就是冰箱里的菜呀。那大虾还是3年前去海鲜市场买的个头最大的呢，连昨天下馆子的蔡婆婆都舍不得吃，全给三姨留着呢。三姨脸上憋了一层汗，也顾不得生气，无力地拍着厕所门，催促里面的人快一点。连配菜的葱姜蒜都有不同程度的腐烂。很快公公婆婆也忍不住，先后捂着肚子叫起来。一屋7、8个人排队上一间厕所，每个人都苦不堪言。婆婆急中生智，打开餐边柜，各种花红柳绿的塑料袋掉了满地。她大喊一声，一人一个塑料袋。我可没见过这种场面，把我吓坏了。弱小无助的我只能跑出去，坐在单元楼门口嘤嘤哭。怎么办啊？我婆婆一家食物中毒了，有没有好心人帮帮我呀？小镇里是个亲戚哦，几乎大半个小区的人都是沾亲带故的亲朋。大年初一，他们看见我一个生面孔，赶紧来询问我是哪家的媳妇。我指了指楼上，刘家，我是刘伯阳的媳妇。众人跟着我上楼，我还不忘了绘声绘色的描述。我婆婆让我把发烂的西红柿和大白菜给三姨吃，我也没想到3年前的大虾会吃坏人啊！这个世界上还是好人多呀。20几号人全跟着我这个乱了手脚的外地媳妇上楼救人。一开门，一股恶臭扑上来，众人纷纷掩鼻。几个人全都各自找了个角落解决难堪事呢，一人屁股下一个塑料袋。门里一拨人和门外一拨人僵持住，谁见过这场面啊？救护车上，我婆婆还拉着护士问呢，这么一大车人得多少钱啊？听到数字后差点晕了过去。我是个孝顺的儿媳，
这么一大家子人，我可照顾不过来，请了5、6个护工来帮忙，用药也是用最好的。亲戚朋友来看望，我逢人便哭诉，要是我爸妈有什么事，我可怎么活呀？护工春节都休息，我可是多加了几倍价钱才请到的呀。很快，我婆婆给三姨吃烂白菜，一家人满屋乱拉的事就传遍了小镇。他们还不完了夸一夸我这个媳妇有多么贤惠孝顺。医院的账全挂在刘伯阳身上，谁让他有这么一个妈呢？婆婆看着账单，捂着心口喘不上来气，却又不能大庭广众找我的麻烦，于是去三姨的病房让她交医药费。三姨大骂：要不是你儿媳妇给我吃烂东西，我能住院？我还没找你要赔偿呢。我无辜的摆摆手，是婆婆说吃了没事的。两姐妹破口大骂，恶语相向，险些动起手来，还是大壮气不过，拿着压岁红包去结医药费。医院当然不收她的钱，她只能回来找我婆婆质问。还是三姨瞬间反应过来，好啊你，我叫你在儿媳妇面前装门面的，没想到算盘打到我身上了。说着，两人厮打起来，幸亏医院的保安及时拦住，才阻止了一场恶战。三姨一家算是跟婆婆彻底断绝了来往。刘伯阳嫌丢人，一路上一言不发，黑着脸。他家是住不了人了，我订了2间酒店，准备住一晚，第2天就回护士去。刘伯阳说要请保洁收拾家里，他妈不肯，非得大冬天的用凉水擦地，跟儿子哭诉卖惨。我当然没跟回去，这都是刘伯阳在酒店里跟我转述的。你知道我爸妈多大年纪了吗？你这么折腾他们，10度的凉水让我妈跪在地上擦地，她声嘶力竭地冲我吼，我好像都不认识眼前这个人了。心疼你妈是你和你爸的事，既然水这么凉，你怎么没替他擦地？你说了顾保洁，我也订了酒店，他们不同意自己找罪受，能怪谁？你妈给我吃发烂的大白菜的时候，不见你这么激动啊！你妈能给我吃，她自己怎么就吃不了了呢？刘伯阳说不过我，气得在地上来回踱步，终于憋出一句话：你是医生，你不知道变质的食物不能吃吗？你就是故意的。我将高铁票和机票付好款，冷眼看着他，你也是医生啊，怎么不去劝劝你妈？刘伯阳彻底被我激怒，离婚？好啊，我轻描淡写的同意了，拉着行李箱往外走。刘伯阳没有留我，年味还没散去，夜里的小镇静悄悄，我打不到车，只能步行前往火车站。好在小镇不算大，我坐硬座转高铁到机场，直接飞回了护士。期间，刘伯阳一个电话一条消息都没有。我是初8上班的时候才知道刘伯阳请假了，他妈心脏病发，不知道是真是假。晚上他发来求和的消息，我妈被你气病了，我要把她接到护士照顾，你对她态度好一点，不然她不会同意我们的事的。说离婚的是他，现在怎么不提了？我没回复。第2天下班回家，就看到他妈坐在客厅里。我知道了，是刘伯阳权衡利弊之后觉得离婚不划算了。这套房子是我和他各付1半的首付，贷款一起还。他家拿不出钱支持他在护士买房，医院的购房资格本是轮不上他的。要不是看在我爸的面子，我才不会心疼他。他在我面前装的老实本分，回老家后全暴露出来了。我真是后悔草率跟他领了证。他是觉得离婚了，房产肯定要分割，房子归我，他就无家可归，在老家亲戚面前丢脸。他想要房子又没钱赔给我，只是精明算计。我一进门，直接无视刘伯阳他妈的存在，进卧室拿东西就要走。刘伯阳把我拉住，关上房门，
别闹了，小轩，我妈有做的不好的地方，你也有点过了，你去服个软，咱们和和气气过日子多好。我不说话，继续收拾自己的东西。刘伯阳直接急了，难不成真要闹到离婚这一步吗？你给自己弄上个二婚的身份光荣吗？不怕给你爸丢脸？他提到我爸，我警觉起来。刘伯阳现在最紧要的事是职称评选，三番五次的求我爸帮他动动关系，合着他的算盘可不只是房子。好啊，你妈要住多久？见我松口。刘伯阳如释重负地松了一口气，10天半个月，带他检查检查身体，散散心而已。我恭恭敬敬走到客厅里，给他妈鞠了一躬。对不起妈，是媳妇做的不好，惹您生气了。他妈把脸别过去，哼了一声：你这么大架子，我也受不起，一把年纪还得受你的气。我竭尽全力道歉，捶肩捏腿。他妈语气才和缓下来，把刘氏家训甩给我。我盯着你，每一条都做到，否则别想嫁给我儿子。我欣然同意。按照家训，我得每天早起为丈夫公婆准备早餐，每一餐荤素搭配健康均衡，而且要每餐控制在30元以下。面对丈夫和婆婆的指责，我不能有丝毫懈怠和不满，必须无条件服从。他妈管他家叫刘府，刘府的媳妇就是刘氏的脸面，必须端庄得体。他妈藏了一冰箱的烂菜，倒是在我这摆起架子来了。我每天早起点好外卖，在他妈起床之前装进盘子里，在厨房里忙活一通，假装自己做的。我每天彩虹屁捧着，他妈的架子拿得更大，甚至要求他和刘伯阳说话的时候，我不能插嘴，对我颐指气使还不够，还问我为什么他病了，我爸妈没来看他，想得够美的，以后有他哭的时候。一转眼过去了半个月，他妈还没有要走的意思。我问了刘伯阳一句，他反倒跟我发起火来。我的家我妈想住就住，你是不愿意照顾她。这些日子，刘伯阳这个妈宝凤凰男的本质一览无余。刚开始还能哄哄我，后来看我言语态度软和，直接变本加厉。他也不用高兴，职称评选迫在眉睫了。老公，你别生气，职称评选的事，我爸会帮你想办法的。这半个月，我竭尽所能把他们母子俩哄得团团转，各种无理要求都全盘接受，家训全部做到，没有一点指摘。还给他妈买了个沉甸甸的大金镯子。刘伯阳说了，我奋尽全力考上来出人头地，就是为妈过好日子的。我妈就是你妈，甚至要比对你妈更好。他妈把塑料袋塞的柜子里，到处都是，我忍了。把剩菜剩饭装到冰箱里，留着下一顿吃，我也忍了。我还变着花样的哄他开心。他们觉得我离了他们活不了，但是我知道刘伯阳以后是找不到媳妇了。刘伯阳评职称的前1个月，我趁着他和他妈出门遛弯，把我的东西全部打包好，叫车拉走，还给他们留下一封信和一张不孕不育的检查单。对不起老公，我不能为你家传宗接代了，我没脸面对你们，以后你会找到更好的。检查单当然是我批的。就这样，我不声不响消失了。刘伯阳当然找我了，直截了当地问我什么时候离婚。根据林氏家训，儿媳不能生育可是大罪过，他妈是肯定容不下我的。在民政局办手续半天，刘伯阳假惺惺地掉了几滴眼泪。对不起小轩，我还爱你，只是我是独子，我家不能没有后。要不我们以后做灵魂伴侣吧？要不是有1个月的冷静期，我会直接把一巴掌扇到他脸上。办他妈的驴！手续办完了，他还追问我们离婚了，不会影响我职称的评选吧？你爸那边？我说你放心，他要房子，
他妈掏空了家底，也要维持他在外面的体面。就这样，他还舔着脸跟我讨价还价，说我不能生育，耽误了他的青春。我直接把律师电话发给他，有问题找我律师，对半折现是我的底线了。我还没跟你算房子升值的部分呢。看到我态度180度大转弯，刘伯阳慌了，但是已经晚了。过完年回到沪市的时候，我就在他的电脑里发现了他学术造假的证据，直接打包整理发给医院。刘伯阳还以为胜算满满，刘伯阳学术不端的行为被认定，医院取消了他的职称，并且辞退，而且将他的行为公示出来，这辈子都别想进医疗行业了。他被辞退那天，站在医院门口大骂：造假怎么样？我花真金白银买的就是我的，正好碰上医疗系统严打学术造假。刘伯阳被当成典型案例，记者将他拍下来，很快成为了新闻头条，连马赛克都没有打。估计他老家的亲戚朋友全知道了。很快他想到了我，厚着脸皮带着他妈来求我：小轩，咱们复婚吧。我想了想，不能生育也不是什么大事，不是有很多年轻人做丁克吗？咱们二人世界也挺好。他妈也收起趾高气昂的样子：小轩，你和杨洋还是有感情在的，你也不能忍心看他这样。再说了，论文不就是互相借鉴吗？什么造假不造假的，你帮着想想办法吧。我冷笑一声：你的心脏手术要是你这个半吊子儿子给你做的，你放心吗？别说手术刀落里边，要是血管给你剪错了，手术台你都下不来。他妈听了我的话，赶紧摸摸胸口，看看有没有落下的手术刀。小轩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我的能力你是知道的呀，我一路考上来多么不容易，你都是知道的。就算离婚了，你也不能见死不救。你有什么不容易的？是费心尽力的想怎么作弊吗？要不要查查你的高考成绩，还有其他的考试成绩？他妈坐在地上哭嚎，捶胸顿足。刘伯阳没有丝毫悔改之意，而且还埋怨我不帮他。我没空跟他纠缠，反正离婚证到手，房子折现的钱他也给我了。哦，对了，房子是医院的内购价格，他还得补差价，否则会被起诉。彻底跟他断了个干净后，我每天上班下班不知道有多潇洒，谁爱伺候他们就伺候吧，一家子封建余孽。但是赶狗莫入穷巷，我还是低估了他们一家的战斗能力。刘伯阳竟然直接带着他妈去找我爸我妈了。亲家，你家女儿也不算多漂亮，而且还不能生育，现在又是个二婚。要我说，咱们就齐心协力把难关渡过去，还是和和气气一家人，两个孩子好好过日子，比什么都强。这些日子我就怕我爸妈知道了操心，所有事都没告诉他们，还把他们支出去旅游了。没想到我妈急匆匆给我打电话让我回家，一进门就听见熟悉的声音，弄得我爸一头雾水。刘伯阳学术造假，你还有什么可说的？要不还是赶紧回老家，给你儿子想个谋生的办法。回去晚了，卖烤冷面都轮不上他了。哦，对了，记得把相亲帖发一发，还选一下能无条件服从刘氏家训的儿媳。我打开门，把他们带来的东西全都扔了出去，又是不知道他妈收藏多年的冻货。我现在一看见虾和白菜就犯恶心。我爸妈从我的话茬里听明白了几分，拿起茶几上的象棋，大骂着往他们身上砸去，骗我女儿青春，你还有脸面来？滚出去！硕大的象棋棋子一个个落在刘伯阳和他妈的身上，母子俩抱头鼠。刘伯阳他妈脑门上被砸了好大一个包，只能落荒而逃。就这还读书人呢，一点体面都没有。
我追上去大骂，再不体面也不会写错常用字。刘氏的是下面没有点，装什么装？我爸妈追问我是不是因为刘伯阳学术造假才离婚，我把前因后果都说了一遍。我爸气得恨不得把刘伯阳揍一顿。你主意好大呀，这么大的事不让我们知道。我搂住他们，婚也离了，这不是没事了吗？世界上没有人会比自己的爸妈更心疼我。我真是后悔找了刘伯阳那个凤凰男。医院里都知道了我和他离婚的事，我把他家的奇葩事讲给了最热心肠的护士长，很快全医院就知道了。刘伯阳人回了老家，但是他的事迹一直在医院里流传。护士小姑娘们听了笑得不行，还把这件事发帖发到网上，很快点赞评论过万。我去帖子上看过，只有一个人帮男方说话，结果被扒出来是刘伯阳的其妈，因为他主页还挂着给儿子相亲的帖子，他想删也来不及了。网友已经截图，转发量过万。29岁大龄单身男，学历高长相优，曾在事业单位就职，现回家乡发展，真心寻觅适龄女孩共度余生，要求年龄25至28岁，样貌好，性格好，贤惠孝顺，底下清一色的嘲笑，人老屁股松放屁咚咚咚，真是张口就拉，带塑料袋了吗？呦呦呦，现回家乡发展，烤冷面吗？奇葩的是他妈还大言不惭地回复，转行到交通运输行业了。结果被他三姨爆料出来，刘伯阳在开出租车，大家都在哈哈哈哈。看来当年的一虾之仇还是怀恨在心啊，这就叫恶人自有恶人磨。我拿钱重新购置了一套房子，装修成自己喜欢的风格，厨房里准备了个大冰箱，每周都采购新鲜食材。我爸妈着急，医院同事也给我介绍了不少优质男青年，各个条件比刘伯阳强上几百倍。但是我实在是对婚姻恐惧了，全都婉拒了。一个人的生活没什么不好，父母宠爱，工作顺心，没事和朋友吃喝玩乐，就是最好的日子。干嘛非得往坑里跳呢？不知道刘伯阳在哪得知了消息，竟然还赶到护士来找我。小轩，听说你一直没有在谈恋爱，我知道你心里还是有我的，我们复婚吧。当天我正好休息，正从医院交接班出来，准备去找朋友吃饭。听了他的话，我差点笑出来，抿着嘴在医院八卦群里发了条消息：显眼包来找我了，大家快来看热闹。刘伯阳看我低头笑，还以为我是同意了。其实后来我也接触过几个，他们全都不如你，要么长相差，要么工作不好。我妈觉得配不上我，帮衬不到我。虽说你不能生育，但是我不在乎。要是别的男人，可就不好说了。这样吧，咱们复婚。我妈说了，愿意给你5万块钱的彩礼。医院门口人来人往，我不能直接动手，但是手里的冰咖啡可忍不住了，非得在我手里上下乱动，一不小心就弄得刘伯阳满脸满身。棕色的咖啡顺着刘伯阳的脸流下来，他蹙着眉张着嘴，十分滑稽。我回头看看医院大楼，窗口趴满了看热闹的同事和患者。你可够不要脸的呀，刘伯阳！是刘氏家训把姑娘们都吓跑了吗？我的声音很大，故意让别人听到。刘伯阳和刘氏家训这2个关键词一出，很快有人围上来，争做吃瓜第一线，连我都被挤到了人群之外。大家纷纷掏出手机，快门声此起彼伏，连路过的行人都忍不住驻足围观，七嘴八舌地讲述着刚才的闹剧。刘伯阳此刻想溜之大吉，却是无处可逃。3月早春，寒意犹存，他手中的冰咖啡仿佛带着刺骨的凉意，直透心扉。
没过多久，他的那些离奇言论就在网上传得沸沸扬扬，他一夜之间成了网络红人。他原本打算借此机会开直播捞金，却没想到网友们的反应如此激烈，不仅没吸引到一个粉丝，反倒招来一片骂声。他自己也因此气得抑郁，连他母亲都因受不了刺激而心脏病发。说起他母亲，听说他一直在为他张罗相亲，可惜每次都不尽如人意。这也难怪，谁还能比我在他身边时的付出更多呢？后来连媒婆都不愿再登门了。那些智商80以上的女孩，一听说相亲对象是刘伯阳，立刻就逃之夭夭。这还得归功于他的三姨。自从那次一虾之仇后，三姨就彻底与他母亲断绝了关系。因为那次6666元的见面礼事件，三姨还住进了医院。于是他愤然向他母亲讨要说法。刘伯阳的母亲向来吝啬，三姨一气之下便四处宣扬他们家的种种趣事。自从刘伯阳失业后，他母亲的节俭简直到了病态的地步。为了省水费，他甚至从地暖里放水来洗脸洗衣服，结果弄得脸上长火疖子，半边脸都肿了起来，最后去医院花了2000多才治好。后来为了更进一步节省开支，他竟然把屋里的灯泡电线都剪了，结果刘伯阳的父亲不小心绊倒在茶几上，磕掉了门牙。还有家里的马桶坏了好多年都舍不得换，竟然不知道从哪里捡来一个别人不要的马桶，自己动手安装，可惜尺寸不合适，漏水漏到了楼下，邻居要求赔偿5000元，这是一直拖着没解决，现在还在打官司呢。刘伯阳的抑郁症也因此愈发严重，甚至出现了幻觉，自称是国际知名医生，拿着剪子和水果刀追着他母亲要做手术，吓得他母亲满大街乱跑。而我搬进了新房子，每天上班下班，过着简单而充实的生活。我重新找回了自己的兴趣和爱好，开始参加各种社交活动，结识了许多志同道合的朋友。我渐渐发现，一个人的生活也可以如此精彩和充实。时间如流水般逝去，转眼间几年过去了，我已经成为了一名优秀的骨科医生，在医院里有着很高的声誉。我也遇到了一个真正懂我、爱我的男人，我们相识相爱，最终走进了婚姻的殿堂。我的新丈夫是一个温柔体贴、善解人意的男人，他尊重我的职业选择和个人兴趣，支持我追求自己的梦想。我们在一起的日子里充满了欢声笑语和温馨甜蜜，而我和刘伯阳的故事也成为了过去式。我们各自走在自己的人生道路上，各自安好。或许这就是生活吧，有时候需要经历一些磨难和挫折，才能让我们更加成熟和坚强。故事完，接下来是我们本期第2个故事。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我给过生日的妈妈包了800块的红包，不料婆婆竟然破防，气到把自己送进医药。作为一个儿媳妇，我当然是贴心的在她耳边继续说：妈，我刚刚又赚了8万，今天是我妈的生日，我已经有2年没回过家了。当初违背父母的意愿远嫁，现在即使过得没那么如意，自己也没脸回去。中午12点，伺候完一家人吃饭之后，我躲到厨房，找到那个熟悉的头像，打开对话框，赚了800块钱。妈，生日快乐！今年也不能回去看您了，您别生气。发完消息，有些局促地捏着手机，等着对面回复。自从结婚之后，父母就开始拒绝和我联系，直到我生了女儿，老两口才像是泄了气，随我去了。不过因为某些原因，
自己也没能经常回去探望他们，平时只能通过手机联系。这一次本来是说好了回家去看他们的，可是偏偏在这个时候，女儿生病了，一时脱不开身，我只能留下来。妈妈，卧室里传来女儿的声音，我放下手机，急匆匆地走进卧室。怎么啦，宝贝？还难受吗？昨天放学回来，女儿整个人就恹恹的，一直到半夜才发现她发烧了，烧得迷迷糊糊，嘴里还一直小声说着奶奶，我错了，一声声呢喃，叫得我心里实在不是滋味。从女儿出生，婆婆就一直嫌弃没有给她生个孙子，总是在背地里苛待女儿，说什么都是女儿妨碍了她孙子投胎。我告诉丈夫，希望他能出面制止，她却说婆婆一个人拉扯她长大不容易，让我别和她一个老人计较。那我呢？我就容易了吗？再说了，她的不容易也不是我造成的，没有办法，我只能更加小心地照顾女儿，安抚地在她后背上拍了拍，将女儿抱进怀中。可是接下来女儿的一句话却让我如坠寒窖。妈妈，为什么奶奶要推我进池塘？好啊你，我儿子辛辛苦苦在外面挣钱，你就在背地里偷偷把钱给娘家是吧？我就知道，当初就不该让我儿子娶你进门，你这个生不了儿子的废物！起来，你给我起来！我像是忘记了反抗，愣愣地随着婆婆的力道被拽起，整个人还没有从女儿刚才的话里反应过来。推进池塘是什么意思？女儿昨天回家时衣服有些湿润，我还以为是天气太热汗湿了衣服，所以其实是被人推进了池塘吗？奶奶，你别使劲拽妈妈，妈妈疼。5岁的女儿努力地想要拉开婆婆拽我的手，婆婆不耐烦，伸手就想要往女儿脸上招呼，我一惊，立马抓住她的手腕。我不敢想象，才几岁的孩子，一个成年人用力的耳光落在她脸上，会造成什么样的后果？可是看着婆婆怨恨的眼神，我突然就明白了，她能如此嚣张，都是我往日的纵容，步步忍让，只会让他们得寸进尺。钱是我转的，又怎么样？什么你儿子的钱？那是属于我们夫妻的共同财产。我想怎么花就怎么花，还需要问你的意见吗？只要我高兴了，把钱扔大街上都是我的事儿。打落他还想要来掐我的手，语气嘲讽。好啊你，我早就知道你是个不安分的。离婚，我一定要让我儿子跟你离婚。离吧离吧，我正好带走一半的财产。松开捂在女儿耳朵上的手，我抱起女儿，打算暂时离开。想跑，我告诉你，我儿子的钱你一分也别想带走。什么夫妻共同财产，那都是我儿子挣的，你连带把的都没生一个，居然还有脸来分我儿子的钱，简直是痴心妄想。你说错了，除了一半的财产，我还要安安的抚养费。我回身纠正他话里错误的点，一个赔钱货居然还敢要抚养费。如果不是他，我孙子早就出生了，我当初就该掐死他，就该扔尿桶里淹死他。话里的毒辣，眼神里的阴狠，都不像是作假，更像是已经付诸过行动了。他是真的想要杀了女儿。我心里一阵后怕，将女儿抱得更紧，却见她突然脸色一变，扑通一声躺在地上，捂住自己的胸口叫疼。哎呦哎呦，妈，你对妈做了什么？李建明刚回家，就见自己的母亲躺在了地上，而妻子抱着女儿站在一旁看着。见此情景，他不由生气地质问，眼底的愤怒如有实质，像是在看一个仇人。我突然就想问自己，值得吗？不过现在不是想这个的时候，有时间跟我生气，不如抓紧时间送他去医院吧。捡起刚刚被他拿进来的手机，拨通120。医院病房里，精气神十足的婆婆
嘴里还在说着一些不干不净的话。一个赔钱货和一个生不出儿子的老母鸡跟老娘斗，老娘有的是法子收拾你们。昨天怎么就没淹死他呢？就差一点啊，就差一点，说不定他早早的死了，我孙子就能顺利投胎到我李家了。我可怜的孙子哟！说完，他恶狠狠地瞪着我。我告诉你，赶紧把钱给我要回来，要不然……话里的威胁意味十足。见他如此，我俯身贴近他耳边，轻声说了一句：“妈，我刚刚又赚了8万。护士，护士！”我婆婆好像疯了。我闪身躲开她来抓我的手，冲到护士台身后。郑凤莲鞋也没穿，披散着头发就跑出来。我打死你个吃里扒外的贱人，竟然敢偷我儿子的钱！看老娘不宰了你！被人抓住头发，我痛呼出声：“妈，您在说什么呀？什么钱？您是不是搞错了？”事情发生得太快，护士一时没反应过来。等到我被郑凤莲骑在地上，接连抽了2个耳光，他们才赶紧把人拉开。因为动静过大，没多久就引来了许多人围观，大家议论纷纷，甚至还有人拿出手机开始拍照。被人拉开，张凤莲嘴里还在骂骂咧咧：“贱货，贱货！你给老娘等着，我迟早弄死你！还有那个小赔钱货，当初我儿子娶你，我就是不同意的。要不是你主动说不要彩礼钱，能不能进我李家的门还不好说。现在好了，不仅是生不出孙子，还敢拿我儿子的钱补贴你娘家，你真是反了天了！看我不打死你，你个贱人！”郑凤莲从拉住他的2人手中挣开，超过一旁的花盆，就往我头上砸。花盆砸在脑门上，带来阵阵眩晕。围观的众人忍不住惊呼：“没想到这老太太下手这么狠！”不过也不乏看热闹不嫌事大的人。有人举起手机问郑凤莲：“老太太，听你说这人是你儿媳妇没错吧？他是怎么拿你儿子的钱补贴娘家？”听见有人问这件事，郑凤莲真是恨不得将我扒光了扔大街上。哎呦，你可不知道啊，今天是这贱人他妈生日，他居然给他妈赚了800块，那可是800块呀，800！郑凤莲捂住心口，一副肉痛的不行的样子。听到这里，众人的脸色都有些不好看，特别是主动问话的那个男人，他还以为自己能吃到第一手瓜，放到网上火一把呢。可惜了，正准备将手机收回，就听到老太太又说了一句：“我不过是说了他2句，这个贱人居然转头又给他妈赚了8万块钱。8万块呀！我儿子都能娶上多少个媳妇了？这可是我儿子辛辛苦苦挣的钱，他凭什么拿来补贴他娘家？”虽然老太太那句8万块都能娶多少个媳妇了，确实不太中听。不过这家的儿媳妇也真够离谱的呀，居然背着婆娘人，偷偷给了自己娘家8万，也不知道商量一下。围观的众人都开始偏向郑凤莲，向我投来谴责的目光。我伸手拦住护士准备给我包扎伤口的手，任由伤口继续渗血。妈，您在说什么呢？那800块是我周末去超市打工挣的呀，我都快2年没回娘家了。今天也是想着是我妈的生日，所以才给她发个红包。至于什么8万块钱，更是从来都没有过。家里的钱都是您管着的，我哪来的钱补贴娘家呀？您是不是气糊涂了？我表情担忧，甚至不顾自己还在流血的伤口，从地上爬起来，就想要去伸手摸摸他的额头。滚开！郑凤莲一伸手，又将我推回了地上。我捂住自己不断眩晕的头，一副好脾气的模样。妈，您再好好想想，是不是您听错了？我们家的钱可都在您手上。郑凤莲似乎是被问住了，想了想，确实钱都在自己手里。
他应该是没有机会偷偷取走钱的。难道真的是自己年纪大听错了？不过，即使是真的，他也不会承认是自己的错，张口继续骂。谁知道是不是你勾搭上了哪个野男人？他给你的，真是造孽呀！我们李家怎么会出了你这种儿媳妇？一边骂还不忘一边往我胳膊大腿上掐。见如此，众人哪还有不明白的？分明是这老太太找茬，估计为男人。妈！我猛地推开郑凤莲，脸上都是被人羞辱后的愤怒与难堪。您怎么能这样说呢？我是什么样的人，您还不清楚吗？结婚之后，您不让我出门上班，我同意了。您说钱放在您手里，您帮我们攒着，我也二话不说就把钱给您了。女儿出生之后，我自觉有愧，就算您总是在背地里苛待安安，我也忍了。可是您怎么能就因为800块钱就把安安推进池塘里，想要淹死她呢？那可是您的孙女啊！我声嘶力竭的想要问个究竟，脖子上的青筋冒出，明眼人都能看出来我有多愤怒。这老太太可真够狠的，这是杀人吧？天哪！为了800块钱就敢杀人，谁敢嫁到他们家呀？都2024年了，居然还有人重男轻女。这次众人不再相信郑凤莲，纷纷站在我身后，开始指责她。可是这还不够，我借着头发遮挡，张嘴无声地念出几个字。郑凤莲先是不可置信，然后便是猩红着双眼向我冲过来。我要杀了你！那是他儿子的生日，也是他的银行卡密码。自从那天的视频被人放到网上，有了热度，病房门口开始每天都有人蹲守，悄悄拍下郑凤莲为难我的视频。不过这正合我意，放这么多盐，你是想酷死我？这么烫，你怎么不自己吃？做的这么难吃，你该不会是想毒死我吧？饭你做不好，孙子你也生不出来，你还有什么用？不如趁早死了，反正你生不了，还有别人能生。面对郑凤莲成天的找茬，终于有人看不下去了。我说老太太，你也别太过分了，给自己积点德吧。郑凤莲翘着二郎腿躺在病床上，咬了一口苹果。关你什么事儿？这是我儿媳妇，我爱怎么使唤怎么使唤。你看她说什么了吗？抬手指了指正蹲在地上打扫的我，将刚刚被打落的饭菜扔进了垃圾桶。我起身道谢，多谢您，不过我没关系的。说着还鞠了个躬。隔壁病房的老太太看着我头上裹着纱布，脖子上还留着已经青紫的掐痕，只得叹了口气，又摆了摆手。罢了，这都什么事儿啊？见人离开，郑凤莲还朝老太太的背影啐了一口，真是狗拿耗子，多管闲事。这副中气十足的模样，哪里像是需要人照顾？医院虽然无奈，却也不能真的动手将人赶出去。我还没吃饭呢，你赶紧给我重做。瞧着郑凤莲紧紧压住枕头的手，我嗤笑一声，离开了病房，熟练地打开外卖软件，找到这几天一直点的店铺，随意划拉2个便宜的菜，添加备注：麻烦多放油盐，谢谢。来到6楼的病房外，就听见女儿担忧的说话声：甜甜姨，妈妈在照顾奶奶吗？安安是在担心妈妈吗？奶奶很凶。女儿的声音听起来有些害怕。不过，甜甜姨，你带我回去吧，我想回去了。只要我回去，奶奶就不会欺负妈妈了。就是，如果弟弟能晚点来就好了，我还想再陪陪妈妈，不想被扔掉。这该死的郑凤莲，我从来没有想过会从女儿的口中听见这些话，足以想到郑凤莲平日里都在安安耳边说了些什么。终有一日，安安，你看妈妈给你带了什么？擦干净脸上的泪，我晃了晃手里的小蛋糕，朝女儿露出一个笑容。妈妈，
女儿惊喜的抬眸朝我望来，却在下一秒忍不住瘪着小嘴哭出声：“妈妈，你疼不疼啊？你疼不疼？”软乎乎的小手试探着想要碰碰我缠着纱布的额头，又凑近往我红肿的脸上轻轻吹气，呼呼，安安呼呼就不疼了，安安呼呼没事儿吗？夏月看着我脖子上的掐痕，直皱眉。我没事儿，说着将衣领上的纽扣系好，把掐痕藏起来，看着女儿熟睡的小脸，给她掖了掖被子。11楼那个你去看过了吗？夏月说的有些小心翼翼，打量着我脸上的神色。还不到时候，语气平静，手却用力地攥紧了被子，咬着牙，眼神发狠。见我如此，夏月安抚地在我手上拍了拍：“罢了，你想做什么就去做吧。这几天安安，我先帮你照顾着，多谢你。”小月说什么呢？我们不是朋友吗？郑凤莲的这些行为不仅是在网上引起了热议，就连在医院也引起了围观。1次2次，郑凤莲还能骂回去，次数多了，她也觉得有些莫名其妙，只以为是因为前几天在护士台的那出，压根儿就没想过是因为有人把这些视频发到了网上，不等他儿子出差回来接，就主动提出了要出院。出院这天一大早，郑凤莲就开始指使我收拾东西。面对满地的瓜子皮，我一声不吭地拿起扫把开始打扫，扔掉垃圾。回到病房门口，就听见了郑凤莲的骂声：“好啊，你个赔钱货，这几天都躲起来了，是吧？我告诉你，昨天菩萨都给我托梦了，说都是你妨碍了我孙子投胎，只要你消失了，我孙子很快就能来我们家了。你别怪我这个做奶奶的心狠，谁让你妈的肚子不争气呢？下辈子你擦亮了眼睛再投胎吧。”一把推开病房的门，就见郑凤莲正拽着安安的头往墙上撞，那凶狠的表情以及咬紧的后槽牙，无不彰显着她的力气之大。啊！我失声尖叫，猛地冲过去，往郑凤莲的腰上狠狠一撞，不管不顾的要和她拼命，捞过一旁的凳子往她腿上砸。想到刚才的画面，又不解气的想要在她脑袋上开瓢。妈妈！听见安安的声音，我举起的手一顿，迟疑了1秒，还是愤恨地将凳子往一旁扔去，砸在郑凤莲腿边。郑凤莲抱着脑袋躺在地上，一个劲儿的哎呦哎呦，嚷嚷着杀人了，将女儿紧紧抱在怀中。安安，安安，你没事吧？我手忙脚乱地拨开女儿的头发，四处检查有没有伤口，有没有哪里疼，告诉妈妈哪里疼，告诉妈妈哪里受伤了。我心里忍不住阵阵后怕，要是自己晚来了1秒，会不会感受到自己脸上的眼泪被一双小手擦去？安安有些心疼，妈妈，我没受伤，是妈妈救了我，妈妈是超人。女儿仰头对着我笑，满脸都是自豪，似乎是真的把我当做了英雄。听到这里，我心脏像是被人泡进了醋缸，酸涩的不行，再也忍不住，一把抱过女儿，崩溃大哭。不是的，我不是超人，我差一点就要失去她了，就差一点。哎呦哎呦，救命啊！杀人啦！郑凤莲不住的哀嚎，试图引起其他人的注意。可是这段时间，无论是医生护士，还是周围的病房，都知道他整天胡乱折腾，还以为他这又是在发疯了。郑凤莲见居然没有人来，只好冲着我吼：“居然还敢打我，真是个小骚货！你给我等着，等建明回来，我就让他和你离婚，必须离！真是狗娘养的！赶紧给我叫医生来，不然小心我扒了你的皮！”郑凤莲疼得直冒冷汗，嘴上却依旧恶毒。我和女儿默契的都没有搭理她。安安，你先去甜甜姨家住2天好吗？
替女儿重新扎了个小辫子。我小声问她：“妈妈是要去打怪兽了吗？”女儿偏过头，有些好奇地问我，语气天真。我好笑地摸摸她软乎乎的小脸，点头称是，将安安交到急匆匆寻来的夏月手上。妈妈加油！看着女儿突然绷紧的小脸，认真严肃得像一个小大人，我突然就乐了，蹲下身和女儿脸贴着脸，闻着女儿身上香香的味道，自己才像是真的活了过来。等妈妈带你回家。郑凤莲从刚才开始就一直骂骂咧咧，自己起不来，嘴里就愈发不干不净，真的见人生贱种，天生的贱货，一点礼貌都不懂，以后长大了也是没人要的烂货。可怜我儿子那么优秀，居然娶了这么个玩意儿，真是倒了8辈子的霉。看着女儿拉着夏月的手离开，我转身，脸色立马就冷了下来。都是些眼瞎的，我要报警，报警把你们都抓起来。妈，我打断郑凤莲的话，您怎么还坐在地上啊？来，我扶您起来。说完，用力拖着郑凤莲的胳膊，将她从地上拽了起来，不顾她的叫喊，将人随意扔到了凳子上。哎呦，我的胳膊！医生，快给我叫医生！躲开郑凤莲踹过来的脚，我拿出手机，点开李建明的信息。妈，不是我不给您叫医生，实在是建明他出了点意外，现在也需要人照顾。见我满脸为难和苦涩，郑凤莲一下就急了。建明怎么了？你快说，建明怎么了？看着郑凤莲越来越着急上火的脸色，我才慢慢地吐出几个字：他呀，出车祸了。话音刚落，郑凤莲脸色一下变得刷白，再也没有了刚才的气傲。车祸？怎么会出车祸呢？什么时候的事儿？严重吗？在哪个医院？你快带我去看看。妈，您别急，建明没什么事，就是一个小车祸，伤到腿了，也在这个医院呢。不过现在正在手术，你也见不到人。说着，把刚才弄乱的地方规整好，再顺手拿走郑凤莲一直藏在枕头下的银行卡。我刚才也是知道了这件事太着急了，才对会您动手的。不过我没用力，您估计只是一点皮外伤，在家休养几天就好了。所以呀，妈，我现在得去照顾建明，您好像也不是很严重的样子，不然我先送您回家。欣赏着郑凤莲难看的脸色，我试探性的开口：对对，送我回家，送我回家。郑凤莲也从刚才的呆愣中缓过神来了。快把我送回家，你赶紧去照顾建明。建明可是我们老李家的独苗苗，他可不能有事。从医院借了个轮椅，将郑凤莲从医院带走。路上，郑凤莲一直絮絮叨叨地说着一些警告我的话，你可要好好照顾建明，别偷懒，要是照顾得不好，你就带着那个赔钱货滚回娘家，都是因为你们俩没福气，连累了我们建明。诸如此类的话让人厌烦，不过或许是怕我这个时候不上心，又变成了苦口婆心的劝告。即使自己腿疼得厉害，你也别怨我，实在是你肚子不争气，没能给我们家生个带把的。等这次建明出院，你们俩再生个孙子，我就不操心了。以后啊，跟着我们建明，你的福气少不了。听见这番话，我忍不住在心里嗤笑，一个脏了的男人，这福气谁爱要谁要吧。回到家，将郑凤莲扶到上床，拿走她的手机，推着轮椅回身站在门边瞧她，笑得张扬。妈，您可要好好照顾自己，带着安安在外面开开心心玩2天。病床上，李建明满脸憔悴，腿上还打着石膏，往日还有些姿色的脸也被满脸的油光和胡茬衬得不再英俊，甚至觉得有点恶心。我站在门边看了他半晌，不明白自己当初怎么会为了这样一个人昏了头。你终于来了。
这都几天了，你怎么才来呀？我站着没动，继续看他。老婆，谭毅见我还是没有动作，李建明开始不耐烦了。你哑巴了？这几天都干什么去了？你怎么才来？不知道我一个人在医院昏迷好几天了吗？都没人照顾，快过来扶我，我要洗澡。真是的，请个护工，这些天居然连澡都不给我洗，还说什么这时候最好不要动腿。我又不是残废，就是腿断了而已，养养就好了，不知道瞎操的什么心。李建明吐槽完，见我红着眼眶，还以为是在担心他。你别担心，医生都说了没什么事儿，过段时间就好了。而且啊，李建明脸上都是得意之色。等我回去，主管这个位置就是我的了。说到这里，眼睛都在发光，装满了志在必得和高傲。我哇的一声哭出来，打断了他的话。怎么了这是？高兴傻了？扑到他床边，我抬起头，一副不忍心的表情。医生说，你下辈子都要在床上躺着了。李建明怀疑自己听错了，自己怎么可能会一直在床上躺着？你说什么？医生说你伤了腰部神经，再也没有办法站起来了。说完，我继续低着头哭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你一定是骗我，一定是哪里出了问题，一定是……我没有说话，继续用那种眼神看着他。李建明突然双目无神，呆滞地望着头顶天花板。没过2分钟，又突然开始挣扎着，想要从床上坐起来。可是即使他搞得自己满头大汗，腰部以下就是没有挪动半分。建明，我按住他垂向自己双腿的手。医生都这样说了，我们也没有什么办法，除非能出国治疗。可惜剩下的话不用我说，他也明白，出国治疗需要一大笔钱以及人脉资源，这些我们都没有。不过出国，对，我要出国治疗，我要出国。李建明激动地握住我的手。老婆，现在只有你能帮我了。我有些为难，可是钱都在妈手上，而且应该没有多少。李建明眼睛里迸发出希冀的光。有一个人能够帮我们。谁？公司一个高层的女儿。我不解，她怎么会帮我们？李建明的脸色变得有些奇怪，不过还是继续开口。她怀了我的孩子。你说什么？我不可思议地看着他。老婆，你先别生气，你听我说。李建明急忙拉住我的手，生怕我转身就走。我都是为了这个家，你也知道，我卡在这个位置上好几年了，一直都没有升上主管。后来他找上我，说只要我同意，他就会帮我。我本来拒绝了，可是后来有一次我喝醉了。李建明打量着我脸上的表情，有些小心翼翼地开口，之后自然而然就见我没有反应，低着头不说话。李建明急了，老婆，你相信我，这次只要出国把腿治好了，我就和他断得干干净净，我们再生个儿子，以后就这样平平淡淡的过一辈子，好吗？脸上的表情诚恳道，如果不是我知道内情，怕是真的会被糊弄过去。我挣开李建明握着我的手，有些受伤的开口，我帮你可以，但是我们离婚。老婆，李建明惊讶地瞪大了眼睛。我站起身，继续说，我要安安的抚养权，房子以及2/3的财产，算是你对我的补偿。如果你同意，我就帮你。似乎是没有想到我会提出离婚，还要分走他大部分的财产。李建明脸色变得十分难看，不过想到自己的腿，还是咬牙同意了。行，就当是对你的补偿。顺利拿到李建明签过字，也按过了手印的离婚协议书，稍微松了口气，站在离他1米远的地方，冷漠开口，你要我怎么帮你？见我这副模样，李建明也不再伪装。书房的第2个抽屉里有我和他的视频，至于视频内容是什么，
不用说，大家都能明白。我忍不住嘲讽：看来你就早就打算好了。李建明也不介意，继续说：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他现在也在这个医院。你拿上视频去威胁他，就说你知道了我们的关系，问他要钱，记得把事情闹大。他为了自己的面子以及肚子里的孩子，一定会同意的。到时候我就拿上这笔钱出国治腿，等我回来，孩子应该也出生了。为了孩子，想必他也不会介意再提携我一把。看着李建明躺在床上，满脸算计地说出这些话，我就觉得一阵恶心。你不会拿了钱就跑的，是吧，老婆？他语气里的威胁，我不会听不出来。当然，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帮你的。说完离开医院，回到家中，一推开门就闻到了一股恶臭。无视郑凤莲的求救声，在书房抽屉里找到李建明说的东西，再把自己和安安的东西收拾好，联系好中介，才慢悠悠地去找郑凤莲。你这个死人，烂了心肺的玩意儿，居然敢这么对我！我一定要杀了你！我要杀了你！被郑凤莲压在身下的被单染上了一滩散发着难闻气息的东西，应该是他这2天的排泄物。我捂住鼻子，一脸嫌弃。一开始，郑凤莲也以为自己只是闪到了腰，再加上皮外伤，应该没什么事。直到被人拿走了轮椅，扔到床上，才发现自己根本没办法起身。看来还是饿得不够厉害，还有力气骂我。你！郑凤莲指着我，气得说不出话。行了，先别生气了，您的好日子啊，就快来了。我笑得意味不明，什么意思？郑凤莲狐疑地看着我，这几天的经历也让她明白我不是那么好欺负了。您儿子抱上了公司高层的大腿，马上要升职了，而且啊，您马上就要有金孙了。郑凤莲干枯灰暗的脸立马变得神采奕奕，就是她好像怀得有些不稳，需要你这个婆婆去照顾。快扶我起来！郑凤莲真是恨不得立马飞奔去医院，守着自己的大孙子。轮椅我给推回来了，您呐，就自己想办法吧。说完，将手里的轮椅一松，推到他床前。你要去哪儿？回家。你和建明离婚了？郑凤莲的脸色有些紧张，似乎是怕我这时候不死心缠着他儿子，挡了他的发财路。当然，提上整理好的行李箱就离开了。接下来就期待着好戏开场吧。或许是自己即将有孙子的消息，让郑凤莲实在是太高兴了。等我离开，她一个人也磨蹭着从床上挪到了轮椅上。至于那一身难闻的衣服，暂时没有办法处理。郑凤莲推着轮椅，顶着大太阳，独自来到医院。一出现在医院，就引起了众人的注意。衣服染上了脏东西，还散发着恶臭，整个人就是一个行走的粪坑，不让人注意都难。更何况郑凤莲前几天的事迹，实在是太多人知道了。所以等他去到11楼时，身边就已经围了许多人。郑凤莲也不介意，巴不得所有人都知道他马上就要有孙子了。奶奶的乖孙哟！一进门，郑凤莲就冲着一个40左右的女人肚子喊：哎呦，快让奶奶看看！说着就想到动手去掀女人的衣服。啊，你谁呀？滚啊！女人生气地推开郑凤莲，满脸恶心和嫌恶。郑凤莲被人推开也不生气，继续舔着脸笑：你别生气啊，我是你婆婆。什么婆婆？你疯了吧？女人伸手就想要去按护士铃，将人赶走。其实护士早就听到声音赶来了，只是围观的人太多，挤不进去。是我呀，我是建明的母亲，我都听说了，你怀了建明的孩子。好啊好啊，我老李家终于要有孙子了。女人被郑凤莲的眼神吓住了，郑凤莲盯着她的肚子，发出贪婪又慈爱的眼神，实在是瘆人。
我不认识你说的人是谁，请你出去。女人指着门，捂住肚子，满脸气愤。哎呦，儿媳妇，你怎么能说这种话呢？我可是好心来照顾你的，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好好的照顾你们娘俩的。说着就想要替女人盖好被子。你滚啊！这次女人不再是推开郑凤莲，而是拿过一旁的玻璃杯朝郑凤莲砸去，不偏不倚，正好砸在她脑门中央。围观的众人发出一阵惊呼，也有人叫好。叫好的都是前几天也围观过的人。砸得好！这老太婆前2天还用花盆砸她儿媳妇呢，什么意思？这个不是她儿媳妇吗？哎呦，不是，你可不知道，这老太婆狠着呢。就因为她儿媳妇给娘家过生日的妈妈发了800块钱，她就想把自己孙女淹死，还给人脑袋上砸了个血窟窿，可吓人了。这么狠吗？问话的人不自觉抖了2下。可不是吗？还莫名其妙给人脖子掐得青紫。现在好了，搞半天，原来他儿子早就出轨了呀，就是可怜了那个姑娘了。四周的人听见这些话，不由得都发出一声唾弃，真的太坏了。郑凤莲捂住自己的额头，痛呼出声，可惜没有一个人搭理她。可是即使这样，郑凤莲也没生气，只是拿出手机开始播放手机里的视频。你先别生气，看看这个。郑凤莲将手机音量调到最大，让众人都能听清楚究竟是什么视频。女人听见声音，脸色一下变得难堪，伸出手就想要去抢郑凤莲的手机。郑凤莲借着轮椅一滑，退到了病房门口，还把手机塞给了其中一个人。围观的人立马凑过脸来看，看完脸色都有些奇怪，甚至还有年轻的小姑娘羞红了脸。啊！女人尖叫着想要朝众人冲过来。沈乔！人群中传来一个男人的声音，大家纷纷回头去看，就见一个男人面色铁青。老公！那个叫沈乔的女人突然后退了2步，捂住脸不敢去看他。嚯！这一声老公在人群里炸开了锅，大家没有想到这个女人居然是有老公的，合着这事都不要脸啊！我会找律师起诉离婚的。说完这句话，男人就转身离开了，身边还带着2个保镖模样的人。沈乔也顾不得丢不丢脸了，冲上前去想要拉住男人，却被保镖拦住了。老公，你听我说，我和他没关系，都是他强迫我，不是我自愿的，这个孩子也不是他的，你相信我。郑凤莲毫不费力地从人群中挤出来。好啊，你居然还敢说是我儿子强迫你的，你自己看看你那骚浪样，你好意思吗你？说着将刚刚拿回来的手机贴到沈乔眼前。你滚啊！沈乔夺走手机，砸到地上，却该死不死的扔到了男人面前。即使不是第一次看这个视频了，男人也依旧觉得气愤，狠狠地瞪了沈乔一眼，就离开了。秦少光，沈乔见他没有回头，也知道事情已经挽回不了了。还有，我告诉你，你最好是乖乖的把孙子给我生下来，再给我儿子升到主管，不然以后我可不会让你进我家的门。郑凤莲还在一边威胁女人，自说自话。沈乔真是恨不得杀了他，闹成这样，干脆破罐子破摔。实话告诉你吧，这个孩子我也不知道是谁的，我不过是借种罢了，谁知道是借的谁的，还升主管呢？做你的青天大梦去吧！你说什么？郑凤莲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借种？你知道吗？你儿子可听话了，我稍微勾勾手指头，他就来了，乖巧的像狗一样。沈乔继续刺激着郑凤莲，跪在我面前，求我给他升职的样子，可有趣了。你想看看吗？沈莲笑得恶劣，
见郑凤莲呆坐在轮椅上没有反应，似乎是觉得有些无趣了，转身准备回自己的病房。虽然不知道这个孩子是谁的，但是自己最初的目的确实是为了借种生个孩子，可不能再出什么意外了。郑凤莲也不知是哪里来的力气，将人按在地上，使劲扇他。沈乔平时里保养得仔细的脸，被他打得立马就肿了起来，感受到脸上火辣辣的疼。沈乔也开始反击，看着两人你来我往，都恨不得下死手的样子，众人也不敢上手去拉开他们，直到沈乔的身下开始出现一滩血。血！沈乔看着自己双腿间不断涌出的血迹，吓懵了。郑凤莲却在一边拍手叫好，这一出实在是让人惊掉下巴。不断有人在网上发视频，网友们都纷纷感叹，没想到前几天吃的瓜居然还有后续，拿上签过字的协议书，顺利的起诉离婚。自从那件事之后，李建明也知道自己治腿的事情无望了，开始打上了我的注意。一开始企图用一些拙劣的手段挽回我，想要我继续做免费的保姆。在我拒绝之后，又开始打上了房子和钱的注意，不承认自己当初签下离婚协议书里的财产分割内容，甚至还指使郑凤莲偷偷转移财产。可惜银行卡早就被我拿走了。面对他签署过离婚协议书，还有网上的舆论，我很轻松的就拿到了自己应得的财产。听说这段时间，李建明和郑凤莲都过得蛮惨的。李建明的腿是真的治不了了。送郑凤莲去医院的那天，他接到了一个女人的电话，就说要去出差，可惜在去的路上不小心出了意外。李建明似乎是还不死心，和郑凤莲住在一个不到10平方的地下室，四处求医。没多久就把剩下的钱用光了，不得不跟着郑凤莲回到乡下老家。郑凤莲现在每天除了要下地种田外，还要伺候躺在床上不能自理的儿子，日子一天比一天难过。没过多久就受不了跟人跑了，而李建明被人发现的时候，已经在床上烂得发臭了。至于沈乔，听说那件事之后就出国了，只是好像再也不能生育了，而且脸上也留下了一个长长的疤痕，是郑凤莲做的。联系中介处理好了房子，我才带着女儿坐上了高铁。多谢谭小姐的帮助，祝你未来一切如意，也祝秦先生一切如意。其实早在之前我就已经知道李建明出轨了，只是当时考虑到安安还小，才一直忍着，直到郑凤莲想要淹死安安，我才拿着视频联系上了沈乔在国外的丈夫。至于为何视频发到网上引起了那么多人的关注，也是多亏了秦少光的帮忙，不然事情不会发展的那么顺利。我能拿到自己应得的财产离婚，而他也能保住自己的财产不被沈家分割。至于那场车祸，大概真的是意外吧，也或许是老天开眼。安安，他在高铁的窗户上好奇地看着窗外，突然回头问我：“妈妈，我们去哪儿啊？”在他软乎乎的小脸上亲了亲，和他一起看着远处的风景。我们呢，回家。感谢大家的观看。本期影片大家觉得是第一个故事精彩，还是第二个故事精彩呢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